欢迎大家来到中美大事随身听第16期节目。15个工作日过去，这意味着我们这个工作呢已经做了整整3个星期了。这3个星期走来其实并不容易，那当然我们已经提前准备好迎接很多的困难，但是呢让我们继续走下去，不仅仅需要我们自己咬紧牙关，也需要您各位不断的叫好，有钱出钱，有力出力。如果没钱没力的，您可以把我们的链接转载给更多朋友，这就是对我们最大的支持了。好的，今天我们讲的话题，我想在美国以及中国的很多朋友最近都听到一件事情，就是为了庆祝巨无霸汉堡诞生50周年，美国快餐巨头麦当劳近日在全球范围内发行620万枚麦克币 MacCoin， 引发了各地民众的疯抢。当然既然在我们的节目中提到，我们就要讲讲在中国的民众对这个麦克币的疯抢情况。那么在美国呢，消费者必须先购买一个巨无霸汉堡才能得到1枚麦克币，但在中国民众可以免费获取。在麦当劳的官方宣传里，中国消费者必须前往指定门店并唱出巨无霸的主题歌才能获得这枚麦克币。不过据说啊，北京、上海、广州多家麦当劳餐厅呢，发现消费者无需唱主题歌即可获得麦克币。那么接下来发生的一系列事情呢，在美国的一个中文媒体《多维时报》呢，他们进行了一些观察和评述，我这里援引部分他们的观点，结合我自己的思想来给大家分享一下。那么在麦克币发行当天，许多麦当劳门店前呢就排起长队，领取纪念币的消费者呢是络绎不绝。据媒体称啊，有人守在麦当劳柜台边开价购买，甚至为了集齐全套5枚啊，发动全家老少一起排队。也有聪明人选择位置比较偏僻、人流比较少的麦当劳门店排队。麦克币在中国大陆开卖1小时之后呢，迅速被炒高了30倍。原本价值20元的麦克币呢，一套5枚的价格已经被炒到了600至3000元不等。那么为什么中国人这么爱抢呢？当然麦当劳对中国民众的热情呢不予置评，但是在抢这个麦克币这件事呢，在中国的互联网却引起了热议。有人认为麦克币本无流通意义，连麦当劳官方也强调该币只适合于该公司的巨无霸汉堡，而且呢有使用期限，过期无效。那有一些网民就曝光了，说在麦克币发行当天呢，很多中国民众并不知道为什么排队，部分排队的人啊看到说别人排我也排。所以有人认为中国长期处于经济相对不发达的状态呢，普通百姓也长期物质匮乏，因此从古到今呢，抢，特别是许多百姓一哄而上、法不责众的哄抢，就成为一种生存方式。我呢，其实是比较赞同这种说法，中国人真的是穷怕了，之前人口过剩导致资源稀缺，产生了群体之间的恶性竞争，人们本能的去抢一切能抢的东西，有种不抢白不抢，没用抢了再说的定性思维。其实啊，现在的中国也是一样的，如果道路也算一种资源的话，在中国的马路上，人不让人，人不让车，车不让人，车不让车，其实也是一种哄抢。每个人都在试图抢占别人的资源，同时也怕别人来抢自己的资源。根本原因呢，就是相对于车和人的数量来说，道路资源太紧张、太有限了。那么其实，当平均资源过低的时候，哄抢这种行为并不是我们中国人专利。各位听友，不用在这个时候又说什么中国人素质低的问题。比如美国感恩节超级打折的时候也照样是人挤人，
甚至有人为了抢同一样东西发生争吵而掏枪杀人的事件都有。亚马逊官网今年的 Prime Day 也是超级打折，结果发生什么了？那天那么牛逼的亚马逊官网都瘫痪，可见有多少美国人在哄抢。说白了，哄抢这就是动物的本性，不信你看。多维时报呢提出了一个概念叫占便宜经济学。何为占便宜呢？营销专家说，便宜与占便宜是两个概念。价值100块的东西100块买回来那叫便宜，价值200块的东西100块买回来那就叫占便宜了。当你购买的商品的价格低于其价值时，你就真正的占到了便宜，只不过在现实生活中这几乎是不存在的。因此中国人经常讲的物美价廉都是消费者心理感受，价格为的是衬托更多价值，目的是让顾客感觉有便宜可占。占便宜是来自消费者潜意识的本性心理冲动，不受社会环境、身份地位、教育背景等因素影响，是一个具有人性享受乐趣的具体行为。这个过程中产生的还价还是一种占便宜心理，由于信息不对称，消费者无法获知底价，只能靠还价来获得心理满足。这我就要讲一个我们最近发生的事儿了。我的一个同事去向一个客户去收取广告费，这个客户据我所知非常的有钱，但即使这样，我们这个客户呢在面对我的同事的时候还是不依不饶地说，哎呀，我们要做半年的广告，能不能再便宜点啊。所以我的同事回来就对此非常不理解。我说这个是非常正常的，这是人类本性的行为，并不是取决于他有多少钱的问题。 OK， 回到我们的讨论。那么促销呢，就是还价原理的另类形式。降价能够给消费者带来实际利益，却不能带来心理利益，而促销能同时带来实际利益和心理利益。从消费者心理学分析，降价的时候消费者购买的是便宜商品，却无法获得溢价收益，所以他就没有感觉到获得了额外的好处。而促销呢，消费者购买的是占便宜的商品，获得了额外的溢价收益，大大增强了其购买的愉悦感。所以今天我们其实谈的是完全是消费心理学以及销售的学问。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有个例子，比如 7-11 便利店，就是7和11的啊、我真的不知道国内叫什么了。 7-11 便利店为了庆祝其冷饮品牌创立50周年，在美国发起了一个带你自己的杯子来的活动。就这个规定呢，是在这个时间内，美国境内所有的 7-11 便利店消费者都可以自己带容器，花1.5块就能打多少喝多少。这个促销行为啊，就刺激了美国消费者的占便宜心理，各种各样奇形怪状的大型杯子蜂拥而至，真是开了眼界。这个例子就说明了贪小便宜并不是中国的特殊国情，也不是中国人独有的陋习。但为什么我们总是在媒体上看到有人鼓吹丑陋的中国人？那么占便宜也许是人性的一部分，大家都不免爱占点便宜，但为何此类事件每次都能在中国掀起极大的舆论风波呢？几个重要原因，就是媒体的推波助澜。为了抢新闻热点，吸引眼球，一些媒体不断地报道相关事件，
甚至未经核实便添油加醋，加深了网民对中国人爱占便宜的印象，以至于在网民心中形成共识，最终演变成贴在中国人身上的标签。这个就是我前几天为大家讲到的那个谣言的问题。在那一期节目呢，我们已经分析过这样的问题了。而且呢，由于中国的新闻渠道来源单一，对于外国的新闻事件掌握不全，大多数中国媒体呢，对国外的报道总是以赞赏的基调为主，慢慢贴上了外国人普遍素质比较高的另一种标签。所以中国的网民们怀着国外的月亮特别圆的心理来标榜自己的道德高度，遇到此类新闻时就会迫不及待地将自己与某些人划分开来。作为表达言论最便捷的方式，那么其中网络社交途径呢就成了首选。当然了，中国国民素质并没有随着生活条件的改善而同步提高，这确实是一个事实。陋习啊也确实存在，一部分占便宜的行为依然屡见不鲜。因此重要的是批评的目的。如果这种批评是出于一种自省，而并非用来标榜自身、显示自身的优越性，那么用北大教授温如敏的话来说，这种民族自省是文化转型的前提和动力，中国人也不会因为这种国民性批判丧失民族的自尊。相反，一味追求轰动效应，媒体为了便于传播而有意识地进行报道，若言语上再加修饰，就很容易引起了舆论风暴。所以当中国人爱占小便宜的标签又被贴上时，是不是应该想想三人成虎的可能性？是不是还应想想如何三省吾身呢？抢其实并不可怕，可怕的是哄抢。占便宜本来无可厚非，但我们要提防和批判的是中国式哄抢。这种哄抢严格意义上来说是违法的。过去总有一些舆论为哄抢行为签发道德素质的诊断书，仿佛只靠道德教化就能制止陋习。但当人们真正走进这些事件，寻找共性特点，追溯历史源流的时候呢，却发现正是法律的缺失或者执行不力，让哄抢成为代价极低的违法行为。我们随时可以去看一下最近总结的一些中国各地的哄抢事件。2006年1月23日，陕西武功县内一辆青岛货车的炉杆呢被哄抢。2007年5月21日，北京顺义区北坞镇一辆青岛的货车336箱鸡蛋被哄抢。2008年1月15号，海南海口货车打翻了成箱啤酒被哄抢。进入2010年之后，这哄抢的事件统计越来越多，比如2011年5月21日一辆青岛货车的卷心菜，2012年的2月重庆境内一辆货车倾倒了价值百万的洗涤用品，2013年10月13号合肥天鹅湖哄抢放生的几百只鸽子，2013年2月5号上海民工飞散的17600元现金，其中11200元没有被追回。2015年8月河北高阳县300亩果园被哄抢。2015年8月25日一辆青岛的货车里面有价值50000元的小鸡被哄抢。2015年9月29日一车30余吨大米被哄抢，两人被警方控制。2015年10月3号安徽庐江一辆火灾货车数百万只冻鸭被哄抢。
以上哄抢事件，我们可以看出一些端倪。被抢的呢，大多是单件价值不大的小货品。这些物品呢，不容易计算价值，执法部门往往难以对三瓜两枣的违法行为有所作为。久而久之呢，这种习惯传统就成了法不责众的行为定式。有人以破窗效应解释哄抢民众的心态，窗户打破了，如果不被修理，就会有更多的窗户被打破，最终导致有人进屋偷盗和抢劫。也就是说，环境呢会对人们产生某种暗示性和诱导性，这样可以部分解释一些人的哄抢心理成因。所以我的观点是，中国需要解决的还是经济问题，先让大家吃饱了，然后一边加强教育，一边完善法治，这种违法性的哄抢会慢慢消除掉。尤其是随着时间的流逝，一代代新的中国人，他们的法治观念与老辈人完全不一样了，所以这方面我是完全看好的。但至于我们最开始提到的麦克币这种东西的哄抢，我认为是基本人性的问题。不管你赚多少钱，只要你还是一个人，你就有这一方面的弱点。我觉得呀，我们也不用太过在意，只不过大家在哄抢时吃相不要太难看就好了。 OK， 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欢迎您关注我们频道，并在视频下方发表您的观点。我是维青，我们下期再见，拜拜。